候他就是你一生的伴，他的一切都将和你紧密相关，福和祸都要同当。他将是你的新娘，他是别人用心托付在你手上，你要用你一生加倍照顾对待，苦或喜都要同享，一定是特别的缘分才可以一路走来变成了一家人。他多爱你几分，你多还他几分，找幸福的可能，从此不再是一个人，要处处时时想着念的都是我们。你付出了几分，爱就圆满了几恭喜你们，很谢谢你们一直以来对我的帮助和鼓励，还有你
很开心看到你们就是彼此有一个好的归宿。希望你们以后可以继续成为大家祝福，祝福你们。耶，亲爱狗狗，恭喜你们结婚了！在这里呢，我要代替所有少年人呢，祝福你们白头到老，永浴爱河，记得生多的孩子哦，能够来服侍上帝，祝你们幸福。Hello, Evelyn and Gideon, 在这里祝你们新婚快乐，执子之手，与子偕老。愿上帝祝福你们，每天的生活都是甜甜蜜蜜的，耶、yeah! ！Hello, Evelyn, Gideon, 你们好，很高兴看到你们有情人终成眷属哦。在这里要恭贺你们，永结同心，白头偕老，早生贵子，恭喜恭喜！相依，我要在这里祝福你们结婚快乐。愿神赐福于你们，拜拜。嗨，吉殿，你可以走先，我要跟 Evelyn 讲一下话。嗨 ，Evelyn， 你真的是要嫁给吉殿吗？想得清楚啊！你还有飞天选择哦，还有我，还是文心哦，想得清楚了没有？想得清楚就嫁给他喽。吉殿，改次你要保护 Evelyn 哦。还有，你不能控制 Evelyn， 只有 Evelyn 可以控制你。OK， 对。我们结婚吧，我们结婚吧，祝你们幸福。哎，伊丹，我送首歌给你们，希望你们幸福快乐啦。OK。是平淡淡当中有你已经足够，伊莲和 Evelyn， 我们祝你幸福，你们一定要开开心心哦，耶。恭喜你找到一个爱你的人，还有你爱的人，希望你结婚过后永远幸福快乐美满长长久久。吉殿，我把这个宝贝给你哦，要好好照顾他哦，拜。亲爱的芳芳，吉殿，感谢主让你们有机会在主里面相依相爱相似，今天你们结婚了，恭喜你们，愿上帝的爱每一时每一刻都随着你们，祝你们的婚姻美满，幸幸福福，甜甜蜜蜜，白头偕老。Hello, my beloved daughter Emily. Thank God for having you and Gideon as one flesh. Really pray that both of you continue to love God with all your heart, with all your soul, and all your strength. Happy blessed marriage forever. In Jesus' name, I pray. Amen. Gideon, I believe that this is the day that the Lord has made. I want to rejoice with you and Evelyn. I pray that you and Evelyn together will build up a godly family and will continue to serve Him. Gideon, I want to bless your union between Evelyn and you. And God says, when you find a good wife, you find a good thing and obtains favor from the Lord. God bless you and Evelyn. Hi, 向亚芳，我在这里要诚心的祝福你们新婚快乐，永浴爱河，愿上帝的爱天天临到你们的身上，建立一个上帝所喜悦的家庭，一定要幸福哦。